小筐一筐，大货全拿下。你踩满它就行。踩满它啊！来吧，给你吧，你踩半筐就行。我必须得干满它，给你干满一筐出鸡子。对，行，整整就不少。我拿兜子。待会儿狗还没喂呢，那你赶紧喂。过来，吃吧，给，多吃点，快快长大，长大陪我进山。吃吧，多吃点，去。吃饱饭给我看家啊！完了去排水去。行，干吃。哎呀，四哥，你这日子过得真干净啊！干净吗？干净，连水缸都那么干净。哎呀，对了，没水了。哎，别倒，有点阴你啊！啊？有点阴你，给我加点水。哇，那四哥好喝吗？哎，今天咱们去山里面寻宝，看看今天能收获什么样的大货。走，出发，山里见。我俩现在已经来到深山里面了，看看这块离家100多公里，好货都长在深山里头啊！完了，今天多搂点啊，必须的，把那小筐给搂满满的，必须得搂满。走，向前出发，走。那个山脚底下有一片松树林，就是咱们今天要去的地方。这块。四哥，赶紧来！啥呀？看这大印儿。啥印儿啊？看。哎呦我去，这么大！这大猞猁。哎呦我这大爪子，你跟手比划比划看看。看，我一拳头大了啊！大猫这家伙是。嗯。看我那边去了哈。对，往那边去了，往那边去了。咱俩躲点吧，别发现咱俩，别可猛了。没事儿，这大呀！咋了？看看，发现货了！看看，发现一个啊，带不带劲？带劲！这个就是咱今天发现的第一个宝贝——嵩山赤灵芝。看看啊，长在这里都被我发现了。挺烫乎呢。看会儿多好啊！这个，给大家看看啊，它是长在多么隐蔽的地方，给你们看一看啊。嵩山灵芝居然长在这个腐烂的松树桩子或者是倒树上面。这个松树桩子是几十年前伐过的一个树桩子，这是大自然送来的厚礼。真的，来给它请下来，来吧，干下来！哎，好好掰了，下来了，看看多漂亮，多带劲哈！看透红这底下，太好了，走吧，继续寻找下一个。走，美了，走，拿东西，看看，这是今天发现的老二，哈哈哈，多漂亮啊！看看，这不像我呀，我还不胖乎啊。你没长大呢，这是你小的时候。看看啊，小灵芝，多带劲，在这长的啊，真带劲哈！太好了，这个是秋天长的，对，偏冷时候长的，要不然它还能往大长，必须是不是啊？对，看看，咱们今天采灵芝，一般秋天晚上采的时候，这个灵芝长得会很成，然后也非常的好。然后春天的时候呢，现在像雪刚化的时候，咱们能采。等到过2天天一暖和了，一下雨了之后，这个灵芝就是咱们发现了也采不了了，因为雨一浇的话它就变黑了。你看现在这个没变色儿，因为经过一冬天的冷冻啊，还是保鲜着呢。来，掰下来啊，来了吗？掰了啊，来，哎，下来了，看，看，就搁这树缝里长着，你看，在树缝里头，不错，多板正哈，多漂亮啊，板板正正的。来，大的给你了，行，走，继续找啊。哎，这还有俩小的，看看，真的还，哎呀，真小啊，看看这么小，这样小了，太小了哈，没长起来呢，因为天就冷了。
这个还有一个，不大，这不要了。你不要啊？啊，你不要，我要。你要啊？来，我要。拿吧。看我四哥多讷的，这么大灵芝不要了，太小了。大小是灵芝，看了吗？这么大小，哪儿这个不要大货了，要小货的。大小也是灵芝，哪儿大小都吃啊？这嵩山吃灵芝，说不要就不要了啊！啊，这回家炖个鸡吃，喝点水多好。走，蹲钉钉，去一边，踩多些了？反正比你多。你踩多些了？给我看看，哎，不给看，给我看看。不给看。回家了，回家了，还有那么跑。走了，回家了。走，回家。